手机电池不耐用了，到底是更换手机还是更换电池？到底要换什么样的电池才好用呢？今天让一位苹果的老用户过来人告诉你们怎么选择，看你们到底选对了没有。90%以上的人都会选择错的。收到一台苹果 X2， 可以看到手机的后盖板发生一场小磕碰，然后老铁说关注我们很长时间了，老粉了，然后今日有幸成为你的客户，很苦恼。什么？钱没了？太惨了！这钱没了可以再挣呢，是吧？这钱挣来不就是用的吗？他说这台手机经历了2次换电池，但是电池的电量还是不够使用，感觉还是没有原装的旧电池耐用。不用感觉呀，这是事实。虽然如今还是老当益壮，但还是寄过来想换一块我们的3电电池，最后再给测试一下更换电池后的续航效果。其实大家都好奇怎么把这么大的电池怎么安装进手机。不要急，咱们接着往下看。竟然要更换电池，温柔地打开手机，先给面容做好防护，拧加挡板螺丝，断开机身的连接，取下手机屏，再滴点我们祖传的酒精，软化电池胶，取出电池，接着再取下主板和面容前摄，先给手机做扩容处理，用 CNC 精雕打磨机打磨硬盘。这里可能会有人问，这样子会不会对主板造成伤害，导致手机原有的数据丢失呢？在做这一步前，我们会对手机进行备份处理，如果担心资料外泄，也可以自己提前备份，恢复出厂设置后再发过来。再清理干净硬盘槽，植入一块新的512G 硬盘。在等待新硬盘与主板完全结合的过程中，我们先给手机后盖处理一下，处理完装上后，将主板安装回手机，再用泡棉垫高面容，保持后续面容的正常功能。再取出这11100毫安的电池，贴上电池胶，安装回手机，恢复机身内部，再给主板发热处，补几块散热片辅助散热，给我们定制的铝合金中框打上结构胶，做到日常的防水防尘完全没有问题。检测一下手机的基本功能，触控和面容功能都是完好的，无线充电功能也还在，连接艾斯，电池容量成功来到了11100毫安，内存也成功扩容成512G， 真香呀！拉满音量和亮度，测试一下手机的游戏续航。可以看到，经过1个小时的持续输出，电池才只掉了4格电。拿出测温枪，测试手机的温度，温度也是在正常温度下的。